哈喽哈喽，今天吃点火鸡面。这是我很爱的一个菜，这是新出的这个味儿的，之前就好爱吃他们家放这个，香香脆脆的，一口一个好酥脆呀、啊。现在这个芥末味有点辣辣的，越吃越上口，好好吃啊，蓬松空气感的脆。黏糊糊的火鸡面我还加了煎蛋，煎蛋和火鸡面一起吃也太好吃了。今天是辣辣结合体呀，火鸡面和芥末味虾片，什么神仙搭配呀？